记者杨绵杰台北报道，卫生福利部去年底预告将禁止医师进行性倾向扭转、回转治疗之行为，护家盟、汉家盟等民间团体为此经到卫福部抗议，批评是违反国际客观研究成果，违背医疗伦理，侵害家长权益，漠视同志人权。抗议活动由护家盟秘书长张守一、天主教会台湾地区主教团秘书长陈科、捍卫家庭学生联盟总召施俊宇等发起，除在现场播放哀乐，也准备陈情书，最后由卫福部医事司检任暨正刘月平代表接受，他也承诺会将意见转之高层。张守一表示，禁止回转治疗是违反国际客观研究成果，违背医疗伦理，侵害家长权益及漠视同志人权的做法，而且违反行政程序法，在没有召开过相关公听会的情况下，卫福部不该配合同志运动的意识形态扭曲专业与伦理。施俊宇说，从实务上发现，多数不是因为改变性倾向而寻求协助，而是因为不满意或不快乐，或是想更多了解认识自己。回转治疗并非要让同性恋改变成异性恋，卫福部这次的修法会导致回转治疗被误解或污名化，也会让寻求回转治疗的同志被歧视。